量不好，想靠羊奶改善，其实有更有效的方法。羊奶最适合的族群是对牛奶蛋白过敏的小朋友，或是因为乳糖敏感导致肠胃不适的 baby。如果小孩真的支气管不好，容易咳嗽或感冒，比较适合的呢，就是有 HMO 母乳寡糖的奶粉，它可以吸附黏膜上的坏菌，或是可以补充改善过敏体质的益生菌。另外，像乳铁或是初乳，它都是可以增加抵抗力不错的选择。如果你想知道小朋友适合哪种可以增加抵抗力的益生菌，或是有其他不舒服的症状，欢迎留言或私讯给我。